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2年9月15号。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79篇第1节到第9节，耶利米书第12章14节到第13章的11节。今仔日搁另外一个经文是罗马书第3章第1节到第8节。今日的主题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是信息。信息通常咱伫圣经内底拢咧讲到对上帝的描写，也是以色列人对上帝的一个期待。搁较是伫因伫即个得罪上帝了后，进入伫迄个受苦的时阵，以色列人对上帝的要求。但是人总是袂记得家己必须爱忠诚。其实忠诚甲信息是同款的意涵，但是对象无同款。忠诚通常是指对下骹顶悬的意思，信息是对顶悬的强权者下骹所应允的。所以这个信息通常是咧指着较有权柄的一边对较弱势的一边的一个诚信啦吼，伊的信用啦吼。耶利米书的记载，上帝不但对以色列人因有应允，伊同时嘛对以色列人的边仔的国，也是咱讲的外邦国，有伊的承诺。但无拄拄是正向的，伫即个经文的中间是负面的，但是呢，伫即个负面的后壁，原来有伊正面的望伫咧。安尼看今仔日的经文，耶利米书安尼讲，上主安尼讲，至到遐的厝边国。因为侵占我所赏赐予我的子民以色列的土地，我要对本土将因来联军背起，要将因对因中间的犹大来抢救出来。但是呢，我甲因背献杀了后，要搁再怜悯因，只要因呢，互因来回归因家己的故乡，若是因诚心接受我子民的信仰，指我永生的上帝的名来救助，亲像因甲我的子民指巴勒的名来救助，因就会通甲我的子民共存，共同享受欢迎。若是因无听叹我就将因联军来背起来，彻底来消灭。我上主就是安尼来宣布啊！上帝对以色列的厝边国，就是遐的外邦国家，事实上就对待以色列人同款。只要因愿意归顺伫上帝的名下，愿意跟对上帝，就要得到上帝的保守。若是无，就可能会遭受到处罚。耶利米书第13章第1节到11节，上帝透过先知耶利米，用这个犹大来做譬如，甲以色列人讲。圣经讲，我要照样来迫害犹大甲耶路撒冷所夸耀因的荣光的成就。这阵邪恶的人无要听我的命令，因要求真固执邪恶，伫遐来敬拜服侍别个神明。因为安尼，因就要亲像这条犹大过来都无有路用。本来我要所有的这个以色列人甲犹大人念我真条。亲像犹大念伫人的身躯顶，我要爱因做我的子民，通好互我的性命受到称赞，受到尊重，
但是因无要听叹我。好亲像咱头前也捌提到，上帝用相款的要求来要求以色列厝边国，像是要求以色列人，遐犹太人甲耶路撒冷人应该回心转意，真念真言来跟对上帝，亲像犹大大地主人的心肠一样，安尼才会当领受上帝的应允。这就圣经也安尼讲到，上帝无偏袒人。上帝用相款的标准来看以色列人以及伊厝边国的人，也享受相款的应允，因为伊是信实的上帝。保罗伫写伫予罗马教会的批信的中间，也安尼讲着。照安尼讲，犹太人有甚物所在赢过外邦人呢？甲你阁有甚物价值呢？事实上，各方面拢有。第一，上帝将信息交托予犹太人，就算因中间有背信的，上帝袂因此就无信息啦，当然袂啦。虽然人人拢讲白贼，上帝还阁是真实的。正是圣经所讲，你发言的时阵，无通攻击；你受到指控的时，必然会胜诉。如果咱的不义会通显明上帝的公义，那安尼要安怎讲呢？上帝处罚咱是因为伊不义吗？当然毋是。如果上帝是不义，伊怎样会通审判世界呢？如果我的白贼会当互上帝的真实搁较显明，得到荣耀，那安尼要安怎讲呢？为什么我要受判做罪人呢？为什么无要讲互我做恶来正善呢？有个人指控我讲过安尼话，因就被定罪是应该了。所以保罗伫这个所在论到上帝的信息，伊讲袂因为犹太人的罪来改变，也袂因为犹太人的白贼，上帝就变成做一个虚假的上帝。虽然边仔人会因为犹太人的作为来猜想上帝的形象，但是事实上，上帝并无会因为所谓的选民的错误，变成做无信心，或者是失去疼心。虽然咱知嘛确信上帝永远无改变，但是保罗的话也提醒着当这时的犹太基督徒以及外邦的基督徒，就是咱就应该安怎来活出美好的见证，搁伫生命的中间来见证咱所相信的。咱所传的上帝是满有温慈、怜悯，搁有丰盛之爱，搁永远袂改变的上帝。对基督徒来讲，这是非常重要的事；对未信的人来讲，搁较重要，因为因期待对阮的信仰生命来见证，会看见上帝，体会到上帝的信息。诗篇79篇第1节到第9节，上帝啊，外邦人侵占你的领土，拍拉山你的圣殿，互耶路撒冷变成做荒废的所在。因将你的仆人的身躯交予伫空中的飞鸟做食物，
将你生的子民的肉，互地上的野兽吞食。因伫耶路撒冷周围流你子民的血，亲像在拼水，嘛无人甲因埋葬。阮受着隔壁国凌辱，互四围的人冷笑其气。上主啊，你要受气偌久？咸要到永远？你大受气，亲像火要倒偌久？求你将你的受气迄落伫遐个毋捌你的外邦，以及遐个无求叫你的名的列国，因为因吞食雅各，互伊徛起的所在拍远。求你毋通因为阮祖先所犯的罪来刑罚阮。求你将你的慈悲紧紧施落互阮，因为阮陷落绝望的地步。救阮的上帝啊，求你因为你的名的荣光帮助阮，因为你的名的缘故来救阮，赦免阮的罪。恳求信实的上帝甲阮同在，享受你所应允的救恩。帮助阮来活出美好的见证，活出美好的见证来见证主你的信实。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